第十二课，把重要的东西放在我这儿吧。把重要的东西，一爷的一是的姑，放在他吧，我这儿吧。阿、啊、西妈，他吧，我唯一在家，他啥的，在家，阿妈表的是卡喱，今天听你咖喱，太阳你们几个从西边。 出来了吗？难道不干你出来了啦？怎么了？不如皮鲁鲁，你怎么这么早就要睡着了？你不如皮鲁，你的手机就要睡着了。伊当然了以前一弄啊，都要十二点以后才能来叫嘛才睡觉。哎的，我明天。 八点就要到公司，我们那片家人去哪？水，我们那个有呀没？有事吗？给山西路啦，经理生气了，那你讲啊，谁说你他告诉我，就刚刚啊，我人的，明天八点不到，我们那片去哪一没要你，以后就别来了，那，么了那种。 生词这个人我好了，你呢？太阳虽然你名字，虚虽然俺老板，生去第四第二，在家立马表示是我要跟周经理去外地办事，阿你周边的查哪家？那个查古大比罗，罗给啥多啊？明明天的飞机没得偏离。 那到時候你 open 你牌一 four, 我們 go, 沒的隱義的庫庫之後 ,fantastic 裡山裡吧 ,baggage 都替備沒喏。什麼時候回來,沒聽變了嘛咯?一個星期就回來,對不對家人,變了沒?啊,一個星期以後才回來。哦,的派堂叫畢業到ပိုင်း嘛,變了嗎啦?你要 自己照顾好自己，咪咪咪过来，咪咪上上班咯！我已经给你准备好啊，咪咪啊，变成露比大咪，吃的好喝的了啊，到时啊啥啊，变成露比大咪，好吧，高马咪，我已经把我的照片啊，阿的宝物放在你的包里了，你也来听嘛，比大咪。 经理想说啦，拉开始股票嘞，自己秘密古代包说啦 o p 贺文山在机场，白萨东尼在机场说啦，李先生叫你自家里,里禾禾，你怎么才来？没把叫空话拉来喽？对不起，sorry 吧，周经理，朱门的佳怡，来机场的路上。 累死古啦嘞，老婆妈！我才发现忘带护照了，啊、哎妈！才发现对呀忘带护照了，没没快点吧，明妹努里飞机就要起飞了。你,应该车车没你有钱吗？你妈不省心的啦。司机把我送到机场的时候。 刚才家里，我过离线半年一钱吗？我才发现忘记带钱包了，我不想挨小姑骂大了。我看我阿春我阿姐啦，你还是把重要的东西放在我这儿吧。你明个哩，还是把重要的东西，明也一起的，别是的哥。 站在我这儿吧，阿、啊、西玛，他来吧。斯格隆迪布尼呢？方是啦，对是的。护照 a s s b o r t 起飞，起飞点点，是啦，萨丁彼得呢？司机，是啦，driver。课文四，帕萨尼，我是一个中学老师，真好，阿雷人家什么样的物品的？ 教学生画画儿，教那里古不计生里等比例。每次下课前，啊等那先给妈，啊等那先给阿、啊、七来妈，我都会把啊啊老古放下次学生需要带的东西，放下次老、啊、得进学生在那里需要带的东西，如阿、啊、的。對 有那 d 录 s 的、嗯，就是那个写在黑板上那个嘛，是别的。但是他别那里每次上课时，教的的而且来嘛，总会有学生忘了拿铅笔，总会安那那露露撇的大家有学生教哪里个忘了拿。 铅笔、客人就部没给这家那里，有写的，所以大家木有。我有点儿生气，我那那里，少数人不是因为马虎不因为他们没带铅笔，嘟入瑞，客人没有给这讲啊，少数人马虎是因为这家那里他们没有好的学习习惯。 သူတိ ka, mm u, ု desse, nah in, ့တွေကသမှန်သူတို့တွေကမိယူမရှိဘူးဟောတဲ့쇠식ဉာဏတင်ယူမှုကောင်းကောင်းဉာဏတင်ယူမှုရှိ換ဆိုတာအလီအထဒါဆင်းဟောတဲ့쇠식習慣ဆိုတာကောင်းတော့ဉာဏတင်ယူမှုအလီအထမရှိတဲ့အတွက်ကြောင့်ငါစိတ်ဆိုးတာဖြစ်တယ်သကလုံးအစ်ပလေးနေနေ 教书啦，电笔的画，工具的需要，读的黑板书啦，拉布。那声音，你看那段 listening 里到哪堂节啊？呢？第十二课，把重要的东西放在我这儿吧。Lesson twelve, leave the important items with me. 课文一，在家。 Text one, at home. 今天太阳从西边出来了吗？怎么了？你怎么这么早就要睡觉了？以前都要十二点以后才睡觉。我明天八点就要到公司。有事吗？经理生气了，他告诉我，明天八点不到，以后就别来了。生词。 New words，太阳，西，生气。课文二，在家。Text two，at home。我要跟周经理去外地办事，明天的飞机。那我帮你把衣服放到行李箱里吧。什么时候回来？一个星期就回来。啊？ 一个星期以后才回来。你要自己照顾好自己。我已经给你准备好吃的和喝的了。好吧，我已经把我的照片放在你的包里了。生词。New words。行李箱。自己。包。课文三，在机场。 Text three at the airport。你怎么才来？对不起，周经理，来机场的路上我才发现忘带护照了。快点吧，飞机就要起飞了。您有钱吗？司机把我送到机场的时候，我才发现忘记带钱包了。我看你还是把重要的东西放在我这儿吧。 生词，new words，发现，护照，起飞，司机，课文四，text four。我是一个中学老师，教学生画画每次下课前。 我都会把下次学生需要带的东西写在黑板上，但是每次上课时，总会有学生忘了拿铅笔，所以我有点生气。不是因为他们没带铅笔，是因为他们没有好的学习习惯。生词。